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凯。2015年马上就要过去了，那么很开心，也很荣幸能够在这一年当中和你们每一位相知。很感谢你们对我的喜爱和支持，你们为我做的一切，我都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，感恩。那么在即将到来的2016年，我希望我们能够继续携手走下去，共同开启一个美丽的新篇章。所以在这里，我要祝福各位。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总之一切美好的祝福和祝愿全部都送给你。